搞定了主体和条款，终于到了我们最核心的支付环节。外贸里面互发了钱没有到的糟心事儿可不少。今天我们来拆解支付条款的3大风险，教你6招守住我们的钱袋子，让收款更稳。我们先来看3大支付风险。首先呢是买方信用差，付款延迟甚至直接拒付。第二是信用证不靠谱，条款不严格，或者是银行资信差，保障形同虚设。3是支付工具有缺陷，比如独立保函设计有问题，信用证有软条款，可能导致资金被动或者拒付。我们有6个规避方法要用上。首先呢是选择安全付款方式，比如信用证、预付部分货款，别用高风险方式。第二呢是汇付时要让进口商提供银行保函。第3，托收要注意，拉美部分国家会把 DP 按照 DA 处理，提前了解规则。第4是确保付款前握有货物所有权，托收时别指定代收行。第5 ，LC 方式要规定开证时间、银行退货需要退回3套正本提单。第6，附加检测报告要求，比如保函索赔要提交 SGS 检测报告。支付环节守住了，外贸生意就成功了一大半。如果你已经遇到了这种问题，记得赶紧戳我们的左下角。下期呢我们会聊法律适用和争议解决，万一真有纠纷，我们怎么去选法律定方式才能不吃亏呢？点赞收藏关注，等下期视频更新吧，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